三十几年的交情啊呢，我都会当稍微洗身躯、烫茶、烫口，不要紧的。对了对了，起码吼，伊问啊，跟你到底谁啊？为什么？一点没就比。没有演过戏，没有演过戏，没有演过戏，所以他们背后说我很拽，其实不是拽，很像。后来跟我讲说没有关系，我已经妈妈就死了。怎么样？我省到我跟你讲，都不交女朋友，不但他节俭，我手也节俭。好歌 ，So Much， 经典秀。